神像当装饰品，小心恶灵入侵。今天你有神佛像的东西，你想当做装饰品，你是不可以拜它的，因为一拜的话呢，会有灵会跑进去，所以等下面电工帮他做一个结界，不会有其他不好的灵跑进去。因为正常家庭的人会这样拜，但是我是有原因，我算是一个吉神，我是真的。神桌背后不宜为灶、侧房，这些大家都知道，但如果是书房，竟然还有一条禁忌，是你可能会触犯的哦。神桌后面不宜是卧房，也不宜是厕所，也不可以是厨房，所以呢，你都有避开了。对啊，这三项都没有。书房是对的，但是呢，如果你的神桌后面是书房的话，会办公桌，你要记得一件事情，你不可以跟。我发现哦，因为呢，感觉你是在主宰生命。今天我们来到史上最多杂物的房子，更让人难以想象的是，这间房子只有一个人住，竟然就可以把家里塞个水泄不通。究竟杂物太多会引发哪些并发症呢？好冷啊，为什么这么冷啊？冷死了。你觉得现在如果有个穿吊杆走过去，观众朋友会不会觉得我们两个骗子？表示我们演技真的很好，因为看起来真的很冷。太冷了，现在还流奶耶。对啊，可是本来明明就天气很好啊，一听到我们要来他家，整个气温骤降。这会不会是跟他以前演过台湾灵异事件这些鬼片有关？没错，我跟你讲，一到他家就是风云变色的开始。因为刚才我们在来的路上有点跳太快，跳太快。我说，那来的路上其实明明就没那么冷，为什么现在忽然间？你看我们穿了几层，他是穿的比较少，我穿了一层，里面还有一件西装外套，里面还有件衣服。好，可以了。重点，重点，就是重点就是里面那边发热的意思。没有啊，不是重点啊，重点是他家就是充满着灵异的气氛，所以我们今天除了要穿这么厚的外套之外，应该也要带一些护身符什么。跟你讲，其实我们那在等老师的时候，我们躲在旁边等一下。真的好冷啊。哎呦，老师怎么可能会迟到啊？通常阿汤哥是不会迟到的。还没来啊？哎呦，好久哦。今天是死巷子，他应该从那里来才对啊。嗯，对哦，那我也上了。对啊。欢迎收看《风水有关系》，我们今天来到的委托人是灵异追追追。他们家呢，真的是充满了灵异事件，而且呢，也据说这个委托人的体质非常敏感。等一下我们进入他家就会知道了。你这暖炉是哪里买的啊？这样照会比较冷，是不是？干嘛这样吓人呢？就打外送光了。这是很精密。对。所以你已经一探究竟，就是委托人家的脸了。没错，因为委托人家呢，其实一进去他们家，磁场真的非常的混乱哦。而且一进去他们家，你会发现说整个摆设啊，还有他们家的空间格局都非常的奇怪。今天呢，堪称是今年开播以来应该是最灵异的房子。哎，汤老师，你不可以说大话哦，因为我们观众朋友看过的恐怖例子太多了。例如说，柯老大的家谁比得过？他就比得过。今天柯老大，今天真的很厉害。今天绝对不会输柯老大，所以观众朋友绝对不可以转台。要比柯老大强，真的太强了，真的很强。对啊，我们刚刚一探究竟。对对。资深演员杨崇华具有敏感体质，也因此到处求结缘品回家摆放，使得他家充满诡异的气息。但你知道吗？结缘品过多也会让家里的磁场混乱。而既然都已经囚禁家中了，究竟该如何安置呢？推我！不紧张，我们要去的就是这一间。赶紧起来敲一下。真的要去吗？这真的蛮诡异的，我害怕。柯老大家还精彩。对啊，如果想到比柯老大家还精彩，那真的值得一看。百闻不如一见。角色有点乱哦。怎么会？会？不是，我所谓的乱，你不觉得吗？是，其实我家里很干净啦，只是东西多了一点。可是外面这个阳台很大哎，然后又采光那么好。哎，对哦，这倒真的。我跟你讲，其实我们也真的不用浪费太多时间在阳台上，因为观众朋友这整集下来，你现在看到的会是你目前看到唯一
干净的地方。哎，下来就是你几乎生活上面大街小巷你看得到的什么细节东西都会在他家出现。这就是为什么我一直在这边一直不想进去的原因，因为待会进去我就觉得拍谁啦。哎，不要这样，真的害羞了。你家真的是好大哦，好棒哦。哇塞，哇，厉害了吧？你家有很多你们要放的东西。你应该是有家里大概住七八个人吧？感觉对不对？像三口子，其实只有我这口子，就我跟一只狗。没有，你家看起来像大概七个人在住。真的感觉哈，因为阿公要用气弦做马扎嘛，对。然后你做仰卧起坐嘛，对对对，还有跑步机，跑步机把哥哥好嘛，然后那个老人家用的，对对对对，应该有七个人在。对，而且你还没有看到吗？我有一个这么大的，我其实我喜欢看投影机。可是哦，你有在做简报是不是？哎，这个没有啦，我喜欢说我喜欢大的那种视觉。可是你这个距离，这个是不是太近吗？哎，还好哎，起码它没有辐射线呐，因为电视会有啊。因为家里人口多啦，确实是需要。他们家人口多，这两个没有后面好几个，你看不到的。好恐怖，老师，你不要吓我，吓什么感受啊？真的假的？好可怕啊！你们没有了哈，当然这个都是纯粹开玩笑的话哈。其实主要来讲的话呢，既然是房子，刚刚我们强调为什么感觉一个人住，可是感觉人口很多样子，对，就是杂物堆太多了。对啊，其实有时候有一些人会因为没有安全感的原因，然后他就会把家里杂堆了，好像很多人在住。没错，这说得很好，因为这是习惯的问题。因为呢，可见的琼花姐呢是一个非常念旧的人。老师，请不要叫我。老师，请不要叫我琼花姐，我蛮小的。你叫琼华，你叫我琼华就好了。好，琼华，琼华是，就是琼华呢，她本身呢也是一个。是不要这样，聪聪也可以，其实有点尴尬的感觉。对，好，就我们的琼华哦，他就是太过于念旧了，他很多东西都舍不得丢，对，所以导致于很多东西像乐有用的跟没用的，或者是你刚刚讲出乐色两个字吗？就是可能没有用一些，例如说乐色啊这些舍不得。有吗？老师，等一下，我家哪有乐色？这都有用啊，哪有乐色？哪有乐色？现在放眼望去就大概有十个乐色，真的放眼望去怎么那么惨吗？我是可以帮你丢掉的啊，真的吗？请问一下，你底下这一些你有在用吗？这些东西有哎，就是时候到的时候自然就会用到。什么时候？就是说需要它的时候。上一次怎么了？上一次的时候是大概三年前。可以丢。真的哦。你这一台什么时候用的？这台我平常都会用，但我要甩肉的时候我就去甩甩它。什么时候用？哦，上礼拜。哦，那这台呢？这台也上礼拜。我觉得你家也是很多一种 oversize 的东西。对，例如说那个金元宝。对对对对对，你知道，你当你追不到金元宝的时候，我就会幻想。我就幻想说，我每天如果都放了这边东边西边南边四方都放了金元宝，我有一天我真的就会赚钱。你还很重视财运这方面。对，我妈真的来做功课了。嗯，因为你看到她一进门的两个明财位，因为是落地窗嘛，说门开中间，所以两边的明财位是都见空。见空。这边空的，这边也空的。所以其实唯一的一个角落真的是那里。哎，就那边。所以她刚刚摆一个大的金元宝，然后里面有放聚宝盆。她的财位的布局是 OK 的吗？好，因为她两个明财位见空之外，唯独一个聚气的角落就是那个角落。所以他想要在这个地方摆这样的金元宝聚宝盆呢，是可以的，而且也没有错。但是我认为是有点过犹不及哦，就是太多了。太多。你看你的布局哦，有个你蛮聪明的地方，就是你要把这些戒指啊，然后你常常用的一些贵重的饰品放在财位上，会增加这个财位的贵气。是，所以这样的布局是对的。那灯的话呢，打这边坦白讲有点多余。真的，我想说让它亮点，不是说要一个财位你就要。当然财位要照亮，可是呢，其实这一个亮的地方，你应该把它摆在财位见空的。地方为什么？为什么？因为你的财位健康来讲话是不是走到一个动线？所以是财位健康才要打灯，是不是？对，财位健康打灯呢，帮助最大。因为你把它打针之后呢，等于说这个气场呢把你凝聚住了，所以你的健空的部分呢就帮你补足。老师，那你像他那个财位健空啊，但是之前有另外一个老师，他有说如果家用这个水族箱，好像也可以制造一个类似财位，可以聚气，不是活水吗？对，养鱼的话确实呢是可以当做是财位的一个做法，但是呢财位要看方位。如果水族箱我们之前有讲过，也可不可以乱摆的？例如说如果摆到南方，就水火相冲是不可以的。还有东北方，还有西南方都不行，还有家里的中间也不可以摆。那老师，请问一下，
那我这样摆对吗？你的运气还算不错，哦，但是呢也没有做功课是对，但是也没有什么加分。为什么？为什么？因为这是坐南朝北的房子。是。那你的财，我们刚刚有讲，以前有讲过，南北向的房子呢，财位在东方，对，所以它的东方应该在我的右手边的地方。那它应该把这个财水呢，水移到东方的位置，是，让这个刚好在大门的方向，所以财水从这边引进来，效果才会特别好。那他可以拿那个他的鱼缸跟他的气血循环机交换吗？放在这边。但是那个地方是比较相克，还是要偏向东南或东的位置。所以老师放这边就好，对不对？这个地方，这个地方也是你的财位嘛，但是它健空，你应该放到这边会更有帮助。你说是这边，您后面这边对不对？是是是这一块。老师，我还有一个问题，我想请问，就是鱼要到底要养几只会比较好？好，鱼的话呢，我们就取它的吉祥数字八只就可以了。八只哦，看到水族箱有多大吗？你家养八只，没关系，我买小鱼就可以八只。太挤，这个房子有点挤。就跟这个空间一样。对啊，没关系，我怕期末热闹点好，真的养各种养的吧。小小玻璃，对，就养小只就可以了。老师，我还有一个，你们其实你们有没有发现，在那边还有一个很特别，我很喜欢的一个，我觉得它还是聚宝盆。对，那个比较特别，那个是什么东西啊？你自己放在这个？这个是因为我之前有主持过灵异节目，然后是有我主持灵异节目在里面吗？啊不，你不要开玩笑，我里面也是放了很多财宝的东西，然后是一个老师，然后他结缘给我，然后在外面没有再卖，那我就觉得要买，因为我很喜欢龙的东西，所以。而且他放前还会，老师有说那个他会唱歌，哎，我可以现在放给你们看，特别嘞，你没有听过会唱歌的，没有听过会唱歌的聚宝盆，会唱歌的聚宝盆，对，他是要唱什么？我听不懂了，哦，对呀，特别吧，厉害了吧，听得懂吗？我在听，哦，就跟他唱呗，不是啊，是啊。老师，这到底唱什么？他唱的是一个那个财宝天王的心咒，对，他是一个财神咒。那所以他头衔的话呢，因为他把它做成像聚宝盆这样，所以他确实是有招财跟引财的作用。那像这个聚宝盆呢，确实真的很特别。那我再放哪？你就放到这个明财位就对了。哦，你看吗？我还是有厉害的地方。是。家里有这么多的开运物，必须适得其所才能够发挥效用。像是左右财位健空，必须把聚宝盆放在次财位，而健空的财位也可以摆灯、鱼缸或是盆栽补足。另外，坐南朝北的房子财位在正东方，最好把鱼缸移到正东方，才会使财运倍增哦。在家的财位旁边就是一个狗笼，哎，那至于我，因为什么我会把笼子放这边？我是觉得说属马的老师，我属马不是虎跟狗是我的三合吗？对。那我就放个笼子，那又是狗的笼，那我觉得应该会不会对我可能更旺？我是这样想，不要我们天生家里这样胡思乱想。可是我不是乱想吗？可是至少要这样三合啊。对。但是真的有确实是三合，但真的是胡思乱想啊。为什么呢？因为你的明财位呢，财位的地方本来就不可以堆这个狗笼，而且也不要堆什么猫啊、什么那个猫砂之类的，因为那个就是猫的厕所，其实不应该这样。因为这个是晦气，晦气跟财气不可以沾在一起。那这个地方呢，你应该把它用一个柜子会更好，放一个柜子，或我刚刚讲的一个立灯放到这边，把这个财气呢补足就好了。那柜子放着，然后再把这个聚宝盆放里面，它形成两个 L 型，就等于是一个财柜的墙面，是这样是最好的。哦，所以那个笼子应该放哪好？笼子的话，当然就把它收到后阳台啊。哦，如果不常在里面住的话，好。对，我还有一样宝物一直放不进来，因为我很喜欢盐灯。大家不是说盐灯可以去那个吗？可是我觉得我放了这样，你觉得盐灯你放不进来是不是？不是，是有原因，因为我曾经在这附近买了三个还不大的小盐灯啊，结果我买进来摆之后，我就头就开始痛，莫名其妙很痛。那我想说，哦，那这边各放一个嘛，放一个我买三个，还有一个放房间。就我一放房间，就不得了了，我半夜梦到我被无形追，真的追到我醒，我没办法呼吸，就突然觉得我好像气喘不过来，我就没办法，我就把烟通通除远一点，除完之后我就赶快把它拿去还退钱，我就再也不敢摆。可是我不知道为什么，跟盐灯无关吧？其实它本身确实它命格就是跟这个我们叫无形的体质是有关系的，因为我们那时候来看检的时候就已经跟他讲过了，它本身这个体质呢就是确实比较敏感，而且比较跟一些无形的那个灵接触到，所以有时候盐灯呢它本身呢就是一个我们讲除秽净化的一个功效。那有时候你自己本身如果说有形跟无形就卡在一起，本身你是鬼的话，你就会怕盐灯啊。哎，还好我是人，
这我还可以蒸，摸得到。不是老师意思就是说，因为你的体质比较敏感特别，所以你等于也是会怕眼灯呢、啊。是这样的意思吗？不晓得耶，应该是说这个有时候是卡在一种无形的障碍啦。嗯，那你本身可能你自己本身的体质有卡到一些无形的障碍。是啊。那这无形的障碍来讲的话，因为这个是除晦气的，那当这个障碍来的时候，你会觉得晦气很深的时候，你就会排斥它，自然就会排斥它。嗯，因为这个晦气已经住在身体上，里面那么舒服，它当然啊，真的吗？没有，后来我就把他请走了。哎，我觉得正常了，我没事了，就正常了。你请走的是除晦气的炎灯，不是晦气。真的吗？我看起来还 OK 啦。有人的那个体质是不适合用炎灯的，是不是？应该这样讲，如果我们就，但这个是比较。